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奥利马。猫老鼠今天更新了感恩节活动，并且更新了海盗绝育新皮肤加勒比之王，但是依旧是万恶的商城购买盒子抽奖，充值1280钻石，一共可以送10个盒子，然后再将充的钻石买20个盒子，等于1000钻，也就意味着128块钱买了一个海盗 S 皮肤。新来的策划哥哥，你良心不会痛吗？接下来就是飞黄的抽奖表演时间，完全没有悬念的保底30盒子拿到紫色皮肤。话说咱们以后出皮肤干脆就搞2种模式，第一种是明码标价商城买但便宜一点，第二种是抽奖让欧皇们去拿，总价格贵一点，反正对我来讲还不如直接买了划算。吐槽归吐槽，但是你还别说，这个加勒比之王的紫皮还挺帅气，真香。有没有觉得从某一个时间点之后，猫老鼠紫色的皮肤做得越来越好了？也许这只是我一个人的错觉，不过天使太妃那个紫皮也不错的说。除了上述内容之外，游戏还把一些支卡的质量给降低了，这样一来就能更加合理的来组合搭配卡片了。另外还有一个最为重要的内容，那就是图多盖洛金皮绝代佳人新增语音了。最后让我们来一起感受一下图多姐姐那御姐般迷人的音效吧。别忘了关注点赞双击3连哦，更多精彩有意思的内容等你来翻。世界上还有比我更美的人吗？世界上还有比我更美的人吗？世界上还有比我更美的人吗？魅力无限尝尝我的厉害，魅力无限尝尝我的厉害。